焦亚洲市场，透视全球动态。各位好，我是万军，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亚洲财经透视。内地的防疫措施再次出现了优化，航班熔断机制取消，那入境隔离缩短为5+3，同时也取消了中风险地区，不再判定次密接。防疫新措施出台，资本市场强势出现反弹。另外一方面，美国十月份的 CPI 超预期的出现了回落，资本市场可以说是沸腾狂欢，美股美债齐齐上涨，那美元指数出现回落，美国的通胀就此见顶了吗？在今天节目当中，我们都会为您详细的解读和分析。接下来我们就一块来共同关注中国内地的疫情防控措施出现了重大的调整。那中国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在11号发布了通知，明确了20条优化措施。通知已经明确密切接触者的隔离政策从此前的7天集中加3天居家调整为5天集中3天居家，并且不再判定次密接人员。那么风险区的分类从此前的高中低3类调整为高低2类，同时呢取消了入境航班的熔断机制，入境人员的隔离时间也会缩短至5+3。那消息出炉之后，早盘已经强势的内地3大股指在今天是进一步出现了走高，沪指盘中突破了3100点的大关，不过尾盘的升幅略为有所收窄。在港股方面，今天的涨势更是强劲，全天急升了7.7%，重新站上了17000点的上方。那么对于整个资本市场来说，这绝对是一个非常利好的消息啊。那么同样还有更多的利好消息也是值得我们关注的。在过去的整整一年时间当中，华尔街的交易员们几乎每天都在殷切地期盼着美国通胀见顶的这一天。那最新公布的十月份 CPI 通胀数据已经显示了哈，涨幅收窄到7.7%，传递出通胀可能转向的一个信号。那也就此出现了一场足以载入史册的美股狂欢。在美联储连续激进加息之后，最新的通胀数据终于出现了降温的态势。美国劳工部周四宣布，十月份的消费者物价指数 CPI 同比上升7.7%，是2月以来首次回落到8%以下。而核心通胀率的同比升幅也下降至6.3%，二者均低于市场预期。虽然能源和食物价格的同比升幅仍然超过10%，但服装、汽车和航班等价格按月下跌，有助通胀上升压力的舒缓。消息一出，立刻点燃了整个华尔街，金融市场陷入全面的狂欢。科技股上演奇迹之夜，纳斯达克指数开盘急涨5%，尾市再度拉升，并以日高收盘，中场上涨7.35%。其中科技巨头苹果中场飙升8%，市值一夜增加1909亿美元，这也创下了美股的市值涨幅最大纪录。截止周四收盘，标普500指数大涨5.5%，11个板块全线上扬，道指更是涨超1200点，3大指数均创下自2020年疫情初期以来的最大单日涨幅。而在债市方面，美国长短期债息周四全线回落，其中被冠以全球资产定价之锚的10年期美债收益率在 CPI 出炉之后大跌26个基点，创下自2009年3月以来的第二大单日跌幅，而2年期美债收益率也一度跌近30个基点。通胀降温也令美元走弱，反映美元对一篮子货币表现的美汇指数大跌超过2%，并一度贴近107水平，创下近7年以来的最大单日跌幅，并刷新超过2个月的低位。与此同时，市场开始憧憬美联储放慢加息步伐。在 CPI 数据公布之后，利率市场预计美联储在12月加息50个基点的概率为100%，而加息75个基点的概率则迅速降低为零。那现在大家可能有一个疑问啊，就是美国十月份的通胀虽然说超预期的回落，但仍然处于高位。那如何来看市场怎么会这么的乐观呢？所以我们也来听听本台记者陈菲菲来自华尔街现场的观察。大家都知道美联储的通胀目标是拉到2%，而最新的 CPI 同比涨幅仍然有7.7%，联储远没有完成任务，接下来还要加息。那么为什么这一份 CPI 报告让华尔街如此乐观？首先就是在过去一年半的 CPI 报告当中，不同的商品类别是轮番上涨，看不到整体显著降温的信号。而仔细看最新的 CPI， 不少类别的环比涨幅都出现收缩，似乎出现见顶迹象。而且华尔街交易员关注的反映近期涨幅的环比数字，去除波动较大的食品能源之后，核心 CPI 的涨幅是回到了0.3%，大幅好过预期。另外呢，这一次的 CPI 环比涨幅当中，一半是住房价格贡献的，但其实这个数据有统计上的滞后性。美国很多地区实际房价房租已经开始出现下滑，所以投资者不担心房价会长期拉高通胀，尤其是在美联储还准备持续加息的背景之下，购房成本提高、房屋销售遇冷的局面可能还会持续。
我们还关注到美股急剧波动的背后，除了投资者的追高心理，还有杠杆交易的影响。那么近期美股看空合约充裕，亚空其实是会扩大美股涨幅。还有分析师指出，十年期美债收益率4%是量化交易员的一个重要指标，因此呢，周四当十年期跌破这个门槛，也是吸引了大量的资金流入。就有华尔街大佬给今天美股大涨泼冷水，著名的激进投资者卡尔伊坎是认为美股仍然处在熊市，很多公司的财报令人失望，美债收益率倒挂也释放出经济衰退的信号，他认为高利率之下衰退是不可避免的，也许已经发生。而达拉斯地区联储主席也警告，经济的供需不平衡可能会让通胀反复，言下之意投资者不要高兴得太早了。我们看到不少上市公司是下调了盈利预期啊，包括苹果、高通、Meta 是纷纷裁员，科技巨头是过去美股上涨的引擎，因此大盘的表现是不容乐观，高盛也是下调了标普明年的回报增长。不过华尔街多头呢是看好年末的圣诞老人行情，压住节日季消费强劲，所以说多头的资金是涌入消费类股，周四这个板块的涨幅也是超过4%-7%啊。那展望后市，投资者需要关注的是联储下一次议息会议之前其实还会有一份 CPI 报告，以及联储重点参考的 PCE 报告也会出炉。另外下个月议息会，联储会公布加息预期的最新点阵图，是否真如市场期待，我们还有待观察。我们特别感谢菲菲来自华尔街现场的解读啊！其实单凭一次的这个数据，谁也不敢打100%的保票。接下来美国的经济是不是会出现一个回暖的情况？所以接下来我们特别邀请到了中银证券首席经济学家徐高先生一块儿来继续分析。徐正好，我们可以看到美国10月份这个 CPI 同比上涨7.7%，这是超预期的回落。您认为这是不是已经说明通胀开始见顶了呢？从这个最新发布的数据来看到，确实这个通胀下行的趋势啊，已经逐步显露了啊，这个。我想这个大概率呢，可能从同比数字来看，这个高点应该是过去了。但是往后看呢，我觉得这个通胀的这个整体的压力呢，我觉得恐怕还是需要关注的啊。确实这个数据在向下，但毕竟呢，前期啊，就新冠疫情爆发之后，这个美联储释放的流动性是比较的多的，那么需求的扩张呢也是比较明显的。那么在这样环境里面，这个通胀的这种压力仍然是存在的。另一方面，我们要看到这个通胀，美国通胀里面这个仍然存在着一些粘性。那我想货币政策呢，尽管啊采取了前期采取了比较激进的这种加息啊缩表呢，确实对通胀的这种压力形成了一定程度的抑制，但是要说这个通胀这种压力就整体消除，我觉得恐怕还为时尚早。所以呢，我觉得尽管这个数据啊，这个通胀的数据是在下行，但是这个通胀的风险还不能说是完全的消除了。那徐生，我们还观察到这个核心通胀当中，这个房租价格依然是偏高的，那您认为美国楼市在未来的短期之内需求会不会有所改善呢？我想从这个数据上来看的话呢，这个美国的房地产市场啊，它作为实体经济里面对货币政策相当敏感的一个板块啊，其实在美联储的大幅的加息的背景下，已经它这个需求已经比较明显的被抑制了。所以我们从这个地产的这种投资的数据来看的话，现在都是比较明显的下滑，而且这个降幅呢还在走扩。所以呢，尽管啊这个房租方面，我们从这个通胀数据里面看，房租仍然处在一个比较高的水平，而且这个比较高的房租其实也是很大程度也是这个通胀粘性的一个重要的来源。但是考虑到这个比较紧的货币政策对于整个房地产市场的那种抑制的作用，我们还是相信呢这块的这个房租这块价格呢也能够啊逐步的走向缓和，就它这块通胀，只不过它走下去呢可能这个速率不会特别快。好，谢谢徐先生的解读和分析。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美国通胀超预期的回落，然而距离2%这样一个通胀目标仍然是长路漫漫，美国的经济又会何去何从呢？下一节我们将继续和徐高先生一块来探讨，稍后见。欢迎回来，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亚洲财经透视。接下来我们继续围绕美国这次最新的 CPI 数据和大家一块来探讨。我们还是请到了中银证券首席经济学家徐高先生。徐生，你看美联储的这个目标利率啊，目前基本上还在5%左右哈，也就是说接下来算上12月份这次的50个基点，一共也只剩100个基点左右的这样一个加息的幅度。您怎么来看美联储后续政策转向的问题呢？
美联储的就货币政策，它一定是根据数据会随时调整的啊，因为目前来看的话，应该说通胀，抑制通胀是美联储现在的主要的目标。那么很显然呢，这个接下来美联储用货币紧缩的这个路径呢，会高度取决于通胀的走势。那么最新出炉的这个低于市场预期的这个通胀数据呢，当然也意味着说美联储后续啊这个进一步激进加息的概率可能会降低，但是并不意味着说这个美联储的这种紧缩的这个货币紧缩的过程已经结束啊。就像我刚才说的，通胀的压力现在仍然还是存在啊，现在还不能说这个美国对抗通胀这个战役已经胜利。所以，我们预期呢，在未来应该美联储这个紧缩这个政策呢，还会进一步的延续。不过呢，我想这个加息的幅度呢，恐怕会比之前像这个75基点可能会小一点。但是，我想直到2023年，就明年的上半年，恐怕整个这个货币政策的态势呢，依然是偏紧的。到2023年，就明年上半年再来看啊，进一步这种通胀的走势，再来研判下一步货币政策走向。所以，我说呢。这个现在要说啊，美联储这个紧缩的政策已经结束啊，这个货币政策已经到了拐点，从紧缩到宽松的拐点，我觉得还为时尚早。那徐生，其实每次啊，美国的这个 CPI 出炉啊，还有美联储激进加息，都会对全球的股债汇市场造成非常大的波动。您觉得这一轮的这个资本市场在后续会有哪些表现的预测呢？如果我们看这个从去年到今年的整个美国市场的各类资产的走势，我想。很明显的是主导性的因素啊，这个今年应该是美联储的这种货币的紧缩啊，所以我们看到这个货币紧缩呢，实际上已经使得美联储就美国的资产市场出现了许多这个多年没有看到过的一些这种现象，比如说啊，今年以来的这个股债的双跌啊，因为正常情况下股债是跷跷板啊，股票涨的时候债券跌，股票跌的时候债券涨，但是今年其实我们看到是股票和债券的价格都有比较明显的下降，这个就是很明显的这个。流动性紧缩带来的这种资产市场在资产市场里面产生的一种效应，同时我们也还观察到，比如说这个美国的国债利率啊，它这个其实正常情况下在经济走弱的时候，国债利率应该下行，但是今年美国的这种经济景气指标，比如说它制造业 PMI 上下滑的幅度是比较大的，但是同期我们看到国债利率呢是在大幅度的上扬啊，这个其实也是啊这个货币政策紧缩带来的，所以我想在这种背景下呢，这个整个资产市场的这种波动啊。应该主要还是货币紧缩所引发的这种效应，那么所以很自然呢，在这个货币紧缩政策未来的走向就会高度影响到美国市场里面各类资产的未来的走势。所以呢，这个昨天这个低于市场预期的 CPI 出来，我们看到呢，整个这个美国这种比如股票啊，这个涨得还比较好，我想确实大家可能对这种货币进一步大幅紧缩的这种忧虑呢是在下降。同时我们也看到啊，这个美元指数呢也有比较明显的回调啊，就主要是因为这个，确实货币呢如果不那么紧，那么这个对于美元的这种支撑作用就会减弱。但是我想再往后看的话呢，因为这个美国的这种通胀的走势呢，我想仍然就像我之前说的这个，你不能说是已经通胀这个问题你解决了，所以也意味说这个货币政策未来的走向还存在着不确定性。所以在整个美国市场啊，如果展望美国整个资产市场的走势的话，我认为啊，在未来我们还是仍然需要关注这个市场可能仍然会具有的比较高的波动性啊，这个恐怕是投资者需要关注的。那徐先生，我们看看这几个月，这个美国的长短期的美债啊，可以说是债息持续维持倒挂的当中。那美国经济衰退信号可以说非常明显。美国经济，您觉得未来的走向究竟如何呢？这个硬着陆的这个风险，现在是不是看起来还是非常的大？我想从这个美联储啊，这个今年的，从去年年底到今年采取的这种几十年未遇的这种激进的货币紧缩来看的话，经济走弱应该是个大概率的事件。而从近期的一些经济景气指标来看啊，比如说这个 PMI 这种数据来看的话呢，那么确实美国的经济景气已经相比半年前、一年前有非常明显的降温啊，所以我从现在这种经济走势啊来看，应该说美国大概率是要走向衰退的。那么现在我想，这个主要的这种不确定性在于说，这个衰退到底是一种很多这个分析师所预期的这种温和的衰退呢，还是一种这个硬着陆啊，比较严峻的这种衰退啊？我想目前来看，市场主流还认为这是一个比较温和的衰退啊。但是呢，这种硬着陆的风险呢，我觉得也是不能够完全的忽视。不过反过来，我们考虑到这个美联储呢，其实在调控货币政策方面，应该说。在过去这些年，还是表现出了比较强的这种
通过货币政策来调控经济的能力。所以我们相信呢，美联储呢，它也会仔细的研究数据啊，这个预判未来，从而采取妥善的这种货币政策的应对，来保证经济的这种下滑呢，它是一种温和的。所以我认为呢，像大概率呢，仍然还是一个温和的衰退。那徐先生，其实我们可以看美国中期选举很可能会出现这个国会白宫分庭抗礼的局面。那美国去年十二月份刚刚好不容易达成的这个债务上限，明年初是不是就意味着又会见顶了？那市场到时候会不会再次出现危机呢？我想这个美国的债务危机呢，它更多是一种它政治上的这种博弈所导致的一种技术性的后果啊，因为美国它是国际储备的发行国。所以理论上来讲，美国是用它的本币借外债，所以理论上它其实并不会像其他的一些贸易逆差国那样面临这种债务的约束啊。从这一点来讲，我觉得这是美国一个得天独厚的优势啊，这个啊，在经济学里面把它叫做这个过度的特权。但是呢，它这个国债呢，确实它这个国会啊，会不时的来设置这个国债的上限。如果这个国债的上限没有及时的这种上调啊，因为这个经济规模是在上升的。然后呢，这个债务的规模自然也会啊随之增长，更何况在最近这几年新冠疫情爆发之后啊，这个美国这个财政政策也比较积极，所以呢，确实呢，它这个碰触到国会设置的这个债务上限的这个时间可能就不会太远。那如果在它接近这个债务上限的时候，国会不能够两党不能够达成妥协，那么可能会导致一些技术性的债务增长受限。但是我想这个主要是政治的原因啊，从经济基本面来看，我觉得这个债务的这种美国对债务的这种承担力应该承受力应该还是会比较强的啊，所以而且我也相信呢，这种政治上的这些扰动也只是短时的啊，所以我从这个经济基本面来分析，我认为这个美国现在债务方面的风险应该还不算太高。好，特别感谢徐高先生今天来到节目当中给我们做出解读分析。那近期可以看到币圈的雷曼风暴也是来势汹汹哈，在昔日全球第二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 FTX 崩盘事件备受市场的关注。在下一节我们也特别请到了业内人士带来详细的解读，稍后见。欢迎回来，这里是正在为您直播的亚洲财经透视。虚拟货币交易所 FTX 崩盘事件可以说引发了整个虚拟币抛售潮，那比特币一度触及到了两年的低位。那么在全球最大的交易平台币安放弃收购之后，目前波场币也提出了要出资救助。不过虚拟币市场仍然可以说是延续着动荡的局面，所以在今天节目当中我们特别邀请到了香港数字资产交易所创办人以及行政总裁杨凯文先生一块来探讨。杨先生，您看币圈的雷曼时刻真的到了吗？这个 FTX 的麻烦会不会继续发酵下去，引发更多的抛售呢？那 FTX 这个危机事件之后呢，事情一定会继续发酵的。那因为很多的专业投资者都在 FTX 呢存放了大量的这个资产啊，易于不同的这个也有不同的机构投资者啊，和就是也对 FTX 进行过融资啊和信贷。那这个事情揭发之后呢，发现这个 FTX 现在有高达80亿美金的一个资金缺口。那这个时候当 FTX 资不抵债的时候呢，就必然会引发股牌效应呢，就导致一系列的跟 FTX 有关的投资者啊倒闭或者说抛售资产。那这个流动整个市场流动性不足的情况下呢，预计会引发新一轮的这个币圈币市的一个大跌啊，跟以及就是引发这个杠杆的一些清算。那这个相信对整个行业来讲都不是一件好的事情。所以呢现在就是说很多交易所，包括其实上币安，虽然是由币安引发的整个事件，但是后来币安也在尝试性说对 FTX 进行全盘收购啊，来以解决这个危机啊，也有一些其他的竞争对手啊，也在就是说 FTX 也在尝试联络，然后希望可以得到这个问题得到化解。那现在呢，就是说这个行业呢，这个行业的发展呢，就是受到这个次事件的影响呢，相信会更多人会关注这个交易所的一些资金的安全啊，和希望交易所所托管用户资产更健康透明，那就是引发这个对监管的进一步这个需求的进一步加强。那杨先生，这次 FTX 的事件可以说让人们注意到，就是说加密货币生态系统这非常的脆弱哈，一旦发生这个恐慌，总会触发这种所谓的崩盘式的挤兑。那加密市场还有交易平台怎么来打造一个比较完善的风控系统呢？
可以说任何这个金融机构都担心这个挤兑这样的一个事情发生。那尤其像我们这种加密货币交易所呢，实际上因为是没有监管，所以一定程度上我们有更大的自由度和灵活性啊，可能是对用户所托管的资产做些一些合理的投资分配啊，或者是一些其他的运用啊。那这个呢也是就是加密货币行业啊这个监管要制定的一个目的之一啊。那我们相信这种新生的事故呢，因为都是伴随着这种争议啊或者一些事情发生而发展的，所以那这个就像跟90年代的这个网络科技发展的有着惊人相似的地方啊。当年备受争议的互联网科技啊，就是实际上今天已经成为了人们生活当中的必需品啊，甚至是社会核心的发展结构。那所以呢，加密货币作为金融体系的新生儿呢，的确还有很多地方需要完善啊，就包括无论是监管无论是这种合规方面的反洗黑钱的这方面的。那但是我相信这次事件并不会阻碍整个行业这个前进的步伐，相信在各地这种合规化政策的推动下呢，加密货币的市场还会变得更加的健康和稳固。那杨先生，我们可以看最近香港也出台了虚拟资产的监管新政策哈，未来呢虚拟资产要如何和主流市场还有传统投资者更好的融合和共赢呢？最近呢，香港的财政司司长就在一次那个会议上就已经宣言要推动香港成为国际的虚拟资产的一个中心。那这并积极的制定一些相关利好的政策来推动整个金融科技整个虚拟资产行业的发展。那这个合规政策对整行业来讲是非常利好，因为呢我们一直也在像我们交易所也是一直在寻求一些合规，因为有政策的一个规则清晰的给出清晰的指引和一些行业的规范的一个树立呢，那对于我们可以更清晰的去展开我们的更合规的展开我们的业务呢，建立用户的信心呢，保护用户的资产是有非常好的好处。那另外也是可以加强投资者对我们的一个信心。那因为比如说一些新兴的新兴的公司创业型的公司，它也需要一些资啊。那这个时候如果是政策有政策的一个扶持，那相信更多的投资机构也愿意投资在这个行业里。那所以呢，我认为这个合规政策是对我们行业是非常利好的，绝对不是一个挑战。因为只有在合规政策的引导下，行业才能去旧立新走进国际金融秩序代表着一个虚拟资产已经成为下一个金融的热点。区块链行业呢是一个时代的进步的一个标志，也是社会发展的必然趋势。那虚拟资产呢，在这十几年中呢，有小众的交易，那如今也变成各大机构基金已经各大机构一些基金都可以来投资的一些金融产品，那也都是一个比较平衡的一个金融投资当中的一个必不可少的一部分。那随着各地的这种政府合规政策的一个落地呢，就是印证了行业的可持续发展性。那社会在不断的进步，各行各业都在这种不断的更新发展中，那虚拟资产行业必然就是会给金融市场带来新的活力，它也未来必然会成为金融市场的一个新星。好，特别感谢杨凯文先生给我们带来的解读和分析。那以上就是今天亚洲财经透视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一周的陪伴，祝各位周末愉快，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会。